然后接下来现在大家都还不当一回事，那未来很快应该5到8年后，那就会变成一个显学了，就是所谓的无障碍室内设计。无障碍室内设计，家里有老爸爸老妈妈的那要一起生活，那个家都会需要经过改造才会让老人比较好用。那无障碍室内设计这东西贵起来是没有上限，因为它很多都是基础工程啊。那光一个厕所，那说轮椅进不去，好，轮椅进不去，那就要改那个门的宽度，那就要砸墙了。然后进去以后不能回旋，那没办法洗澡，怎样的，然后变成说厕所的墙壁要往外推30公分，然后怎样的，然后压缩到好，反正就要改这些东西就对了。一场这样花下来，花250，这叫轻轻松松。接下来可能很多都会发生这个情况，就是无障碍室内设计开始会跑到台面上，没办法嘛，这是银发族经济嘛。这几笔隐藏成本你要准备好啊，不然不少人买完房子还是要四处借钱。先说结论买房前要缴头期款、中介费、契税、规费，买到之后就要付房贷、管理费、保险跟装潢。那一旦没抓好预算可能就会爆掉，就要借钱了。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台北房价腰斩会怎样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买房的隐藏成本那这次我们就来讲说买房子到底要花多少钱，就是除了头期款以外，你还要再准备多少钱来付各种有的没的费用首先我们先讲买房大条的费用，那个就头期款嘛然后再来就那个中介费那中介费什么卖4买2，我之前有影片也在讲这个，然后有激起一点点水花，就是说中介费的买4卖2的这个法已经太久了这好像2000年时候的法吧。那时候的房价，你用这个卖4买2当然 OK 嘛因为中介也要小孩子要交学费啊，要吃饭要生活，可是都现在这个房价了。好，然后就有人，我觉得他就是中介这种口径很多，就说没有啊，现在没办法收满，高雄还是很多啊，第一种就是收满的所以我的结论是什么？我的结论是，反正就是房仲业要把那个当初设出这个卖4买2上限的这个委员供出来办，我觉得是这样好，那你是买方的话，就是要准备2%我现在都讲第一种台北的话大概都是卖2买1大概就是这样那更大额的土地那个都用巧的，那都不是什么固定的趴数。好，那你是买方的话，大概准备2%，1000万的房子那准备20万这样。这要讲一下各个中介在收费，各县市真的是不一样的，基本上就是看房价的高跟低。因为以台北7000万你还想要收满，人家就不找你了屋主就不找你来卖，买方也不找你来买就这样，他自己会去权衡然后以前还有出现一些什么大师房屋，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印象，现在好像也变成历史的尘埃，就是买卖双方各1%那他的理念很好可是你看，就市场也不接受。好，总之就是说，第一种的东西都是收满的高雄这边我看起来还是收满，你当然可以瞧，你当然可以凹啊，那你凹得动你就凹啊那大概第一种还是出现在卖4买2这样。然后台北真的那台北新北超高总价应该是没办法，台北房太贵了。好，来第二个代书费，就是付给代书的手续费，基本上还好啦我是建议你就付代书费，不用去省这个东西什么什么你自己跑，因为我自己跑过，我干好麻烦，就一下跟我说什么没了，然后什么然后我自己跑。我是觉得就是专业人做专业事，审批给他，不要让这个交易上出现瑕疵的风险这样。好，来第三个政府的契税规费这就不太一定，要看那个房子自己的条件像中古你买很古的情况之下，房屋已经没有价值的情况之下，印花税就很便宜。那契税的部分的话，推荐去问房仲。我记得我在买，因为我买了都中古很古嘛那我记得我在买上6万多吧。最后你要知道，买房之后还要缴什么钱？那交屋之后固定要付的费用，房贷就不讲了那我们讲大条的大条的那个，我个人是认为是装潢装潢。那装潢的话，我放在八卦的时候好好说一下。好，来第一个是管理费，如果你是买社区大楼的话，就是要付管理费那就是要看你社区哪一种等级的社区的管理费就社区越高级，管理费越高那像我们高雄现在差不多1坪60到80，很常见那这个你就问你的房仲，他一定会知道。再来就是每年持续会去要你缴钱的有房屋税跟地价税。那这个房屋税就看你房子的新跟旧那地价税的话就是看你的路段率。
就是人家讲的地段好不好这件事情哦，路段率哦，那通常不会太贵，大概都是几千块哦，大概几千块。如果你是什么透天，坪数比较大，你可能会到万。那高雄有一个情况哦，就是商用的土地很多哦，商用的土地它的那个地价税就是比较高。现在有一间两房它商务的土地哦，然后就5000多吧，我记得。然后我另一间哦正四房就不是商用土地啊，它缴好像2000多吧哦，大概就是这样。哎，这一年收一次哦，这个大家都缴得起了哦。好，那除非你是预售屋哦，预售屋的话，预售屋交屋会有一个情况，就是它房子很新嘛。那所以它的房屋税就会有一笔钱了，然后还有那个路段率也好的话，哦，说不定在台北市都出现过那个每年房屋税、地价税怎么样加起来超过30万的这种事情，还不是豪宅。好，然后再来是那个装潢费用，装潢费用哈就看个人了，你想要花多少钱装潢，你就自己抓一抓。3房2厅全屋的家具再加家电哦，大概30万要哦，你用稍微好一点的要到30万哦。我说的稍微好一点是国际牌哦。好，那30，你要往上就看你有多少预算哦。我说的是正3房2厅，那你说你算了，这个我八卦我再好好说哦。然后最后是保险，保险就很便宜啊哦，这个火险、地震险什么没的哦，这个通常也没有人会去 argue 这边呢。好，所以买房之后要花的钱是少很多的。我现在讲中古为主，那你只是要注意一下你这个还款能力，你不要说你缴完房贷以后，你其他生活就变得很紧绷这样子哦。好，来最后你要知道，买中古屋的维持成本比较低。那我们以自产的角度来看，来做考量的话，中古的 CP 值当然是高的啊。哦，因为它日后要缴的钱哦，就是少非常非常的多，管理费便宜哦，房屋税什么的哦，就是比新建案来的少。哎，我有一个中古电梯大楼，很屌嘞，真的是很屌嘞，正3房哦，前后3阳台，那阳台超大，不是高雄错哦，是502728了，那时候还没高雄错，陈局还没有当市长。然后客厅自己有个大阳台，那真的很大呢。那个阳台的宽度我看有个150公分吧，然后长度的话应该有个快3米，很大。然后这样阳台有3颗，后阳台也是。我一集不是在拍隐形铁窗吗？你找那个买房阿元隐形铁窗就有了，就你看那个阳台有多大哦。那个房子室内哦，就正3房哦，很大间，3房2卫，电梯大楼啊，管理费1坪多少钱？1坪全高雄最便宜35块哦，爽！35块的管理费他提供什么？他提供我那个是要出租的，我自己不住那里。然后我靠，这是美外呢哦，那个大社区果然也是有大社区好处。他1坪35块的管理费提供，就是你只要把垃圾放在电梯门口就好了哦，每天会请人来收哦，只有礼拜3跟礼拜天没有人来收。我靠，这么爽的吗？哎，然后我去是真的是这样，就是你电梯门口打开会有垃圾，那个观感是一回事，但是就是很方便，真的很方便。我看人家吃完便当也是放在那里哦，那就会有人每天收哦，礼拜3、礼拜日没收而已。点你到这个，然后进入那个停车场哦，车牌辨识，我靠，1坪35块，这做得到，我是相当满意了。然后进出也是持卡管制这样。好，扯远了哈，反正就是中古就是这一爽啊，管理费又便宜，房屋税什么的都比那个新建案还要少非常的多。这边整这本来就是这样哦，不然为什么一堆老房东抱着中古一抱20-30年哦？他们不是抛掉中古去买预售哦，他们就是想要手上的这种要我付钱的，就一直扣血的中古屋就很少，就收租金，然后一定冲了掉这样。那我当然知道你会讲说，啊，买中古就要大整理，哦，要花很多钱，要拉一大笔钱出来，怎样有没的。我知道啊，可是这个费用哦，日后是有办法冲掉的，不能说全冲啦，但是就是说，你可以去折抵房地合一税里头相关的那个费用，它乐业的费用哦。那买中古屋的持有成本确实就是比较低，然后涨幅也会相当有感，因为中古屋的涨法不一样，中古屋的涨法是补涨，中古屋哦没什么战斗力啊，你房间大那是后话，中古屋的战斗力一直以来都来自它相对便宜哦，相对便宜，例如啊哦。买1000万的房子，同样是买1000万的房子，那你1000万买的高雄中古跟1000万买的高雄预售，那差别在哪里？就是中古的坪数很大哦，然后同理哦，假设都是正3房2厅平面车位，好，那中古你可能买在1200万，好，那我说高雄啊，那个台北听到先不要高潮，那个高雄的预售你买起来哦，正3房平车，你可能要到1600、1700这样，好。所以这个中古就很香啊！你看总价直接少几百呢，哦，甚至好一点的案子，正3房平车，坪数稍微大一点，给它拉到2000，就这样啊，哦，所以你看哦，就中古有它的优势啊，涨价哦，涨起来补涨真的很快，速度非常的快，中古在补涨的速度哦，快到说大概半年1年就走完，所以我们就是
买来有赌到那一波补涨，那剩下的时间都在等那个房地合一税哦，就这样。那以自产的角度来说，我真的是建议去选中股。你自产就是要算投报率，算投报率哦，你原始取得价格就很重要。你原始取得价格重要的情况下，你买那个新成屋可能就不是一个好的盘算哦。就我说的是可能，不是似乎仿佛应该哈，不要用来占这个中股，就是很容易你投报算一算就是比较高，要整理又怎样？那个整理算完之后还是比较高哦。那如果是自住，你喜欢新房子，那你就去买你的新房子，这没有什么问题。但如果是自产的话，优先看中股。哦，对哦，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哦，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哦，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哦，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50%是自住换屋哦，那50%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哦。那前面讲到那个50%自住换屋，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哦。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哦。那50%的财富传承哦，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就天龙人嘛哦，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哦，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哦。财富传承哦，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哦。我居然还有观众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OK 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都会拍重大建设嘛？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 他们的 LINE 是小老鼠 go， 小老鼠5个 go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支 LINE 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 LINE 来看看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讲八卦就是说装潢费用这件事情大概就是交屋以后或者你要借屋装修都可以了交屋以后要花的最大条的东西。那装潢又有分2种一种是出租的装潢，就是你房子之后是要出租；一种是自住的装潢那出租的装潢我其他影片有谈过，那这边先不讲，我来讲一下自住的装潢自住的装潢很恐怖因为它是怎么样，它这个东西花起来它叫做有下限没上限，有下限没上限有下限是怎样？就是说你即使自己点工好了，点工点料你自己弄，那个师傅出来1天都是多少钱？这东西是有下限的，可是它没有上限。
没有上限到什么程度？软装哦，一张沙发哦，那个 IKEA 卖13000、14000就很漂亮，很好做了。好，那一张沙发也有20-30万的对啊，然后一个中岛也有400万的，所以软装这种东西可以到没有上限。什么意大利艺术家的椅子一张多少钱多少钱的这种东西会没有上限。可是自住嘛，自住就是自己喜欢最重要。对，所以我个人是，反正你要知道这句话，就是说装潢这种东西是有下限没上限。那个上限在哪里？就是看你的要求到哪里。你想要自己家住的舒服，我想会看我频道观众应该大部分中产阶级比较多，我们还是在追求一个 CP 值，也就是经典、实用、划算就好了那你应该也不会去把你的什么电视墙那一面，然后去请人家来做那个手工涂料，然后一面墙这样涂下来长得跟大理石一样，却不是大理石，可是这个人工带料收费多少钱？超过10万，你应该也不是去花这种钱那或是那个全屋在做柜子，你也不会去，能系统柜系统柜嘛，系统柜便宜，你能接受这个封不到顶，那边东西乱放，看起来稍微凌乱一点，那你就IKEA摆一摆嘛多的是这样子的做法那你应该也没有办法说，你就请一帮木工师傅，专业木工师傅，然后直接把给息原料都运到你这边现场去把木工价格打出来，去花这种钱没有不对没有不对，这就是我说的没有上限，贵起来非常的贵。我看过一个相当夸张的案例，是小房子2房1厅2房1厅1卫然后只有一个单身女生在住然后那个房子真的很小，台北的案子真的很小，那个小到说厨房旁边有一个小吧台，那个小吧台真的很小，这个大概就我不要讲，坪数非常的小还要折叠的，就是说你要用的时候把它翻出来然后你吃完了收好了，擦干净了把它收回去的这种很小的一间小2房装潢就这样子给他花下去270万。我说真的，我不会花这种钱那当然，这个是一个女生，她工作多年自己的家那就尊重人家的选择。可是我不敢花这种钱我觉得有这个钱存一存，又是下一间的头期款了。对啊那装潢这种东西没有上限，真的很恐怖了但基础建设一定要做。然后接下来现在大家都还不当一回事，那未来很快应该5到8年后，那就会变成一个显学了。就是所谓的无障碍室内设计无障碍室内设计，家里有老爸爸老妈妈的那要一起生活，那个家都会需要经过改造才会让老人比较好用。那无障碍室内设计这东西贵起来是没有上限，因为它很多都是基础工程那光一个厕所，那说轮椅进不去，好，轮椅进不去，那就要改那个门的宽度，那就要砸墙了。然后进去以后不能回旋，那没办法洗澡，怎样的，然后变成说厕所的墙壁要往外推30公分，然后怎样的，然后压缩到好，反正就要改这些东西就对了。一场要花下来花250，这叫轻轻松松。接下来可能很多都会发生这个情况，就是无障碍室内设计开始会跑到台面上，没办法嘛，这是银发族经济嘛，大家都会老老了之后会需要住得舒服那无障碍室内设计基础工程躲不开啦，就一定要花啦因为那个门宽就是不够啦。你看你家房间的门是不是窄窄的就变成说你用一个轮椅然后滚进去的话，你就怕你两边的手去切到然后再加上如果你要很窄的通过，你就是那个轮椅怎样，它要很正的进去，你不能说有一个拐角你要有拐角这样滑过去，你的手就去切到或是轮子都撞到。然后还有就是那个就变成你们要改宽度这东西一点都不简单这东西花起来都很贵贵完了这些基础建设以后还有软装对啊所以我不知道，我现在都是大家看我不敢去花这种软装的钱因为我觉得那个实在是我这种性格开不了，我有这个去花这个钱，我还不如多存几个，然后就把它省下来，然后看一看有机会的话再去买一件低总价来收租大概是这样。那你怎么想？你家软装很屌很漂亮吗？